第二十三代提多迦尊者，西天五代，原名相众，摩迦陀国贵族，居多尊者更其名。尊者闻之，欢喜赞其师曰：“巍巍七宝山，常出智慧全回位真法位，能度诸有缘。”师亦为之回赞曰：“我法传于汝，当现大智慧，今日从屋出，照耀于天地。”尊者即云：“通达本心法，无法无非法，悟了痛未悟，无心亦无法。”